变色季出，谁与争锋？又是在1999年，索尼大法发布了经典时尚 MD-E75，3万日元的不菲售价，也没能阻止经济下行中挚爱音乐的人们。诸多零售店被抢空的盛况，你依然可以寻迹。或许人们只想用这台双耳机插孔，造型独特，拥有高达64种音效的变色时尚机型，去感受青春和迎接千禧年的到来。